从未见过手艺如此精湛的大叔，去到工厂应聘木工大师傅的工作，竟然狮子大开口提出每月6万的薪资要求。老板听到这个要求后，简直是难以置信，眼睛瞪得像铜铃，茶水都差点从嘴里喷了出来。他吹了吹胡子，眉头紧皱，满脸的震惊与不敢置信。但是大叔并不因此而畏缩，反而表现得从容自信，仿佛早有预料一般。这种从容与自信令人钦佩，让人不得不佩服他的胆识和胸怀。老板为了验证大叔的真实技术水平，竟然拿了一棵树根给他制作，显然是要考验他的木工技术。老板毫不客气地提出，只要大叔能用这些木头做出一件让我满意的家居产品，每月给你多加5000都不是问题。不过小伙毫不畏惧，似乎早已做好了准备。原来大叔8岁就开始学习木工技术，有着30多年的木工经验，怪不得如此淡定。大叔到底有没有真本事？那么接下来让我们喝着82年的可乐，沉浸式观看大叔制作的家具如何，老板会不会满意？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制作过程非常精彩，也很解压，喜欢手工打造的老铁千万不要错过，看到最后肯定很震撼到你，让你明白什么叫做高手在民间。到这里，整个烂木头打造的精美茶桌也算差不多完成了。手艺人每天起早贪黑，努力搞作品，着实不易。相信帅气和美丽的你已经看到这，希望能动动你发财的小手，帮忙点个免费的爱心支持一下，非常感谢。到这一款非常漂亮的休闲精美茶桌就完成了，有没有达到你们的预期？那么让你给这个作品打分，满分10分，你又会给几分？每天更新不一样的创意制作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